养狗一个月 vs 养狗一年，养狗一个月。养狗一年。养狗一个月。给你尝一块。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。最后一块。养狗一年。太咸了，不能吃。太辣了，不能吃。养狗一个月。今天吃什么呢？给你煮了番薯、胡萝卜、鸡胸肉，拌点狗粮。还没开始啊，那么心情干什么？艾米，来温习一下技能啊！喂，温习一下技能啊，坐好，走，这边，坐圈。趴下，呼呼，呼呼，辛苦了，一米，来，一、二、三，走吧，你走吧，顶住了，走吧。养狗一年，行，该放了，吃吧，辛苦了，吃吧，吃吧。吃肉啊，我想天天吃肉啊，就吃这个吧，今天就吃狗粮吧，我改天再给你煮肉吧，你今天没时间，你吃吧。养狗一个月。不管这个了，不管这个了。什么声音啊？养狗一年。养狗一个月。
养狗一年。其实小狗不只有可爱，它也有讨人厌的时候。大狗虽然没有小时候可爱，但是它会越来越贴心，越来越懂你。所以，这个影片只是想提醒大家，不要忘记你曾经多爱他。From the top.